世间所有的事都没有速成之法，想要变得更强，只有不断的修炼。生活就是一条进修之路，途中充满坎坷，但只有历经磨难，才能胸有成竹。我是大脑袋，勇敢地走一走，去看看不一样的世界。那你们是哪个老师给你们发水果吃的？安娜。嗯，我没删的。漂亮啊，很厉害。转眼间啊，来到普吉已经快一年了，全家人的学习、工作、生活都小有所成。今天是我们女儿正式结束普吉岛 BCRS 国际学校幼儿园小班第一学期课程的日子，也就是说，从今天开始要放寒假了。孩子开心，我们痛苦的寒假。正常国内都是三岁上幼儿园，可是在这呢，很多两岁多的孩子就在幼儿园里乱跑了。我们的娃娃呢，也是这个月刚刚过了三岁生日，一个学期的课程啊，已经让他对学校无比熟悉了。他很喜欢在这里学习，在这里玩耍。走进校园，很多老师都会主动跟孩子们问好，甚至是不认识的老师。我在学期末的家长会上问孩子的班主任安娜老师，关于教育，我们家长可以做哪些配合？他说，最重要的配合是给我们的孩子充分的尊重，需要让孩子学会保护自己，那就必须让他生活在一个被人尊重的环境里面。学校将在这学期的最后一天进行圣诞舞会，听说往年都是家长一起参加，可是今年因为新的疫情复燃，只是学校内部举行了。孩子的妈妈发挥了魔宝优势，不但给宝宝购置了漂亮的圣诞礼服，还给全班所有的小朋友都准备了个装满礼物的迷你圣诞袜。今天是这个学期的最后一天，学校老师啊、同学啊都准备了圣诞的装扮，门口的这个圣诞树啊也特别的漂亮。我们刚把这个孩子送进学校。说起带孩子在这读书，最大的困扰就应该还是语言。有时候我看见别的父母畅快地用英文和老师沟通的时候，不免心生嫉妒。当然，在孩子教育这件事上面，我们绝不会轻言放弃的，不会都可以学呀。你家人从小跟你讲过什么呀？不蒸馒头争口气。我要是上学的时候有这股劲，985、211随我跳。顿时不困了。哎呦！因为明天要开家长会，所以他在这学习呢，不然明天见到老师说什么也听不懂。有一回啊，我带孩子在那个民宿那边的那个游泳池玩，那泳池挺深的，最浅的地方呢得有1.4米。我看着看着，那孩子越玩越没边呢，用我们南京话说就是摸的是固的。我看到他哦，玩到就一头就跳到了一个1.4米的这个泳池里头去了。哎，对不起，说回普通话啊。我先看他这个掉下去啊，我没动。哎，为什么没动呢？我就想看看他们在这个学校不是每周有两节游泳课吗？我想检验他这个游泳课学习的成果。但我这继续看下去啊，越看越不对，孩子扑腾扑腾往下沉呢，这不得了！我当时衣服都没来得及脱呢，就把那手机啪往边上那草丛一撂，我就扑通我就跳下去了。这孩子捞上来一看，明显是呛了几口水。本来我以为他要哭呢，结果咳嗽几声把水呛出来，笑嘻嘻又去玩去了。不过这次他玩呢，他不往那池子里跳了，他顺着那池子边有个梯子，他慢慢往下爬。说到这，其实我心中也挺疑惑的，孩子一周呢两节游泳课，怎么到现在都还不会游泳的？家长会前一天呢，我就让我老婆备课备这个英文的时候啊，就顺手呢问问这个问题，为什么孩子就学了这么长时间游泳还不会游泳呢？结果老师一听啊，哈哈乐了。完了，老师告诉我们，他们根本就没教过孩子游泳，他们只是在游泳课的时候呢，带孩子在一个很浅很浅的一个池子里面玩，还告诉咱们呢，说他们的课程呢，只是为了让他们这么小的孩子呢，不惧怕水，学会在水中玩耍，然后呢，激发他们的兴趣。游泳技巧呢，可能要到高年级才教他们呢。嗯哼，现在我好像明白了，他们说的教育，好像跟我理解的教育啊，
不太一样。我记得我上小学那会儿学习成绩特别差，好像是四年级吧还是五年级，全班都是少先队员了，可是呢因为我的分数啊拖了后腿，然后呢就差我一个。如果全班呢都是少先队员的话呢，班级将要升级为中队。结果呢同年级别的班呢都打起了中队旗，就我们班呢还是一个班级，因为差我一个还没成为少先队员。记得当时啊全班同学都骂我弱智啊，为什么同学骂我弱智呢？因为老师也认为我应该是有点弱智，学习总是跟不上，甚至呢我的家长啊都有一点点怀疑过我这个智商有点问题，还特地呢带我上这个医院去做过检测。后来我记得那个脑科医生告诉我妈说我这个孩子智商不低，还挺聪明的。我妈说了这话之后呢就一直把医生这话呢当一个圣旨，哎呀见谁都说，心里面挺乐呵的，说这医生说我们儿子可聪明着呢。其实我是一个弱智，有时候想想呢挺可笑的哈。啥叫人文主义呢？人文主义以理性推理为思想基础，以仁慈博爱为基本价值观，个人兴趣、尊严、思想自由、人与人之间的容忍和无暴力相处等，都是人文主义的内容范畴。今天啊，我只是跟大家闲聊几句。当然，咱中国早就有人文主义思潮了啊，中国远古时代已经形成了人文精神雏形，《易经》当中就有明确的记载，关乎天文，以察时变；关乎人文，以化成天下。在我的视频里啊，我从来不赞同哪好或者哪坏，凡事呢均有两面性。我也是百度的搬运工嘛，到底对不对，自己想去。我在现在孩子的这个学校里面发现啊，老师不会告诉孩子们不可以吃糖，他们在洗手池的上面把各种食物的包装含糖量都标注了出来，反复的在每天两次的刷牙环节当中向孩子灌输糖带来的危害，之后把吃或不吃的权利交给孩子自己。老话说得好，不打不成才。其实我也有一句话憋肚子里面想问很久了，谁说老话就不能错呢？